鼓励单亲家庭走出困境，中华单亲家庭互助协会辅导理事长黄真君分享奋斗的故事。他时常怀抱着感恩的心，感谢一路上的贵人帮助，让他有能力也能够回馈社会。陈列在摊位上的这些造型可爱的手作品，像是袜子娃娃，还有这包勾扎米的花生糖，都是来自这位单亲妈妈黄真君之手。我这创业的历程，感谢有新北市政府社会局以及一些局处的帮忙，我的手作的技能，袜子娃娃、手工包啊，像手工糖啊，这些都是因为新北市政府社会局的关系来成就我。现任中华单亲家庭互助协会辅导理事长的黄真君，在分享人生的创业历程时，没有任何的抱怨声，总是带着微笑，以充满感恩的心，再次谢谢背后永远给他最实质帮助的这些政府机关单位。在102年的时候，我参加新北市主办的单亲发展账户，那时候政府鼓励我们单亲家庭要储蓄，所以那时候我们就会储蓄3年之后拨款。我是说我要创业，所以当我们的款项拨出来，我就去拿我去买我的生财器具啊，像我的做手工糖，我需要锅子，就是买锅子来做花生糖雪 Q 饼，然后还有我需要做手作，我需要缝纫机。还有一个我在网络行销，我也需要一台电脑，这些的生财器具都感谢新北市政府社会局当时他们给我的帮助，让我启动了我个人的一个技能，然后有办法去生产制造我现在呈现出来的成品。黄真君表示，在社会局的协助之下，成立双生源手作坊，靠着一针一线缝制美丽新人生，并且将3个小孩拉拔养大，也因为这一路走来受到很多的贵人鼓励及帮忙，让才艺创作教学顺利启动。他说，当前最想做的就是用行动回馈社会，帮助同样遭遇的单亲家庭早日走出困境，共同迎接崭新的人生。借着这些资源，让我对自己更加有信心啊！创业也创造我自己的价值，因为我有个愿，想要帮助单亲家庭，借由这个理事长，我来回馈社会，帮助跟我一样的单亲。那在这一路上，我看到大家都很辛苦赚钱养孩子，所以我现在想要说，把我的技能也要传承给一些妇女朋友，跟我一样是单亲，然后把我这样一路的技能，然后就怎么去创业，我愿意去分享给大家，让大家有解决社会上的问题，就是顾孩子又能赚钱又能创业。送礼还能够做公益，经营手作坊的黄真君所推出的袜子娃娃、手工拼布包还有糖果等产品独一无二，欢迎民众踊跃订购，协助更多单亲妈妈从风雨中将不顺遂的人生彻底改变。记者黄佑贤，新北市报道。